有吃过这个吗？你们家那边叫什么？我们家这边这个叫甜甜，记得小时候老吃，可甜了，现在都见不到了。这点我在网上买的，花了59.8元，好贵呀、啊、还是那个味儿，就是没有那么甜。你们家那边叫什么？吃过这个的，应该都是跟我年龄差不多的。没有小时候甜了。